是的，这一道题有没有这个在职训练班的那个什么学生选课资料内容？哦，然后总共有四个动作了，哦，所以按照四个动作完成。好，再来的话呢，第二道题就是修课资料工作表。哎，所谓的工作表应该知道吧？工作表就下面这个，这个叫工作表。好，哦，所以这边总共有四个工作表，其中修课。这个修课资料这边，他要我们做什么了？哦，他要做两件事，一件事就是复制，一件事就是搬移。然后呢，也就是说，总共要有四个栏位，现在没有东西，他希望你把学号跟姓名这两个栏位复制到修课资料的 A 跟 B 栏，然后把上课级别跟班别，哎，用搬移的哦，所以如果复制当然 Ctrl C 吧，啊，如果是搬移就 Ctrl X 就减下哦，然后分别，所以我们先做 A 之一这个好了哦，学号跟姓名复制，那学号跟姓就在学员资料嘛，学号跟姓名这两个，那一般选两栏的话呢，一样选上面 A 跟 B，然后按右键复制，复制完之后呢，把它贴到 A 跟 A1 的地方，Ctrl V 贴上就可以了，或按右键贴上也可以，好，这样就复制了。再来第二件事就移动，移动的话，他说要把什么上课级别跟班别，应该这两个吧，哈，确认一下，哦，有没有把上课级别跟班别分别移动到那两栏？OK，好，那我们就把它移动过来。所以移动的话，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按右键，刚刚是复制，那现在就减下，好，哦，啊，减下之后的话呢，就把它在 C1 点一下，那一样贴上，我按 Ctrl V 贴上，这样就 OK 了，哈，哦。那最大的差别是上课级别跟班这两栏应该就搬过来了。我看一下，哎，对，不见了，有没有移动过来了？那接下来的话呢，这个 A 之三的话呢，再来 B 了哈。然后呢，他说要把这个 B2 到 B100，其实就第二列开始到120，就最下面哈。那设定它的储存格什么呢？它的颜色要跟学员基本资料的第二颜色一样，哎，对吧？颜色，所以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这个什么学员基本资料的第二在哪？啊，在这里。啊，其实意思是说，哦，他要把刚刚修课资料的 B2 到 Ctrl Shift 向下，有没有选到底的颜色？哈，哦，把它填一个颜色，跟什么颜色一样呢？跟这边的颜色一样。那我怎么知道这个颜色什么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先选第二，然后点一下这个。点一下这个油漆桶有没有？那你可以看到哦，哪个地方是被选取的，就是那个颜色，其实就这个颜色。所以你只要把这个颜色哦，把它填到修课资料里面的 B2 到 B120 嘛，有没有？看，就刚好向下，把它选什么？选完之后呢，再选这个，它就会是一样的颜色了哦。它是什么？金色辅色四。较前80%这个，OK，好，这样的话呢就完成 B 的部分了。再来的话，C 的话就是什么？哎，框线，它框线是 A1 到 D120 啦，其实就是刚刚那四栏，你们哈，把它外框，然后设定为次出实线，哦，那个是什么？哎，它外框线有没有？所以要关键字可能要看懂。第一个是范围，第二个是外框线，是这个次出。然后呢，再来的话呢，颜色要是颜色，所以它其实只是要设定什么次这个外框线而已哦，也就是内框线不用。那外框线指的是哪一条线呢？当然就是哦，先把这个范围选起来，游标放 A1。那如果要全选，我建议各位可以一样记快速键，Ctrl Shift 向右。把 A 跟 D 全选，然后 Ctrl 一样按住哦，然后再按向下，先向右再向下。那这样的好处就是把这个范围选起来，第一步。第二步的话呢，设定框线哦，一般习惯是会点这边有没有一个框线？那习惯会点这个箭头。如果你要做其他的，那这边有已经有外框线了，不过它预设的框线好像不是题目指定的，所以我们可以选择它最下面有一个叫其他框线，有没有？如果你要设定框线哦，先把它选起来，有没有？然后再选这边箭头，再去点其他框线，好，然后呢就做什么设定呢？就是先指定它的那个框线，哎嘛，哪一个框线？次出框线，最初是这个嘛，
所以次出应该这一个啊，第一个先选择次出框线 ，OK。第二个选颜色，颜色好像它要黑色了哈，它是选这边应该就这个黑色，它是说什么黑色文字一嘛，点这个好，一二三再点一下外框，这样就完成了啊，其他动作不要做，不然多做就是错误啊，所以这个一再是二，那么一二三。按确定，这样就 OK 了、哦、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外框就做出来。那你想说，老师，那这个看不出来啊？其实如果你要看的话，好像可以从那个什么，这个预览列印里面可以看吧，或者你可以看缩放看看，哎不，跟着应该是可以把它用那个预览列印这边哈、哦，看可以把它这边有个列印哈。哦可以让它这边可以看出框线的、啊、大概看，不然就要列印出来才能看到最后的结果啊。刚的做法做完之后，就完成那个，第二支 C。那最后的话呢，就是把储存格 D2 到 D12 变成一个范围名称，叫班别。那个名称变成，也就从 D2 有没有选到下面，名称叫班别。我是建议第一个，你把班别两个字复制一下 ，Ctrl+C， 好、哦，取消一下，然后把 D2 到最下面就是 Ctrl+Shift 向下选起来之后哦，以后呢，如果这个范围要叫班别的话，在它的左上角会有一个叫名称方块，你就把它点一下哦，这个名称叫班别 ，Enter， 记得哦，我把它贴上之后 Enter， 那以后哦，如果你给一个名称叫班别，就表示就是这个 D2 到 D120 的范围哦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设定完毕了。那至于这个名称要怎么用，待会再来看哦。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，把刚刚的那个题目里面哦，其实我是把第104题里面的第二题做完啊。待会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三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OK， 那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，待会再继续来看哦。